啊，要考多少分啊？那一本吧，考一本，一本。据了解，溺水少年一个姓陈，在今年的高考中考了610多分，另一名少年姓张，考了580多分。两人系同一个学校的同学，在这次高考中都超过了重本线。两个人一边商量着报考什么样的高校，一边与另外三名同伴来到东明县沙窝镇境内的黄河游玩。啥时候看见他露头的时候注意点？19周，有多远离这个岸边？有水。我现在所在的这个位置呢，就是这两名河南籍少年落水的位置。那据我们了解到的情况啊，当时来到这里的应该是5名高中毕业生哈，他们是来这为了庆祝高考取得不错的成绩，想要在岸边吃饭，并且来这个黄河边玩的。那这两名少年呢，下水也不是为了游泳的，他们可能是想在岸边趟趟水，但是由于不了解这个黄河的险情啊，不幸发生了溺水。看到一块戏水的同伴被黄河水卷走，同来的几名少年紧急拨打了110。菏泽市东明警方立即将警情转给了菏泽市牡丹紧急救援中心及东明县水上爱心救援队。他们6:30就到了，我们是7点要过来的。到现在这都快3点了。对啊，现在没有。多少个队员参加了这次？咱们现在70多个吧，总共现在。朝鲜斑马义务救援队第一级师弟已顺利找到。师弟现在已严重腐烂。从昨天晚上开始，斑马救援队的各个分队啊，就陆续开始在这个黄河，就是两个少年落水的这个位置哈，交替进行打捞。那在今天上午10点左右，他们打捞上来了一具尸体，但是因为这个尸体高度腐烂，现在两位家长都进行了辨别，他们无法辨认出这是不是其中的一个少年。那具体的打捞情况，我们也了解一下这个斑马队的队员哈。就在那个红船的位置，大概往这有500米左右这样啊。这个地方离他当时溺水的那个位置能多远？往哪个方向去？溺水的方大概在上游3公里到4公里这样的痕迹。这个、那当时发现的时候是一个什么样的情况？发现的时候他是面部朝下，面部朝下，然后那个发现的时候身体上已经起泡了，又腐烂了这个样子啊。来了之后，两家因为时间太长，因为面部啊还有身体这一块不敢确认这一块家属。明显的是黄河入鲁的第一线，那这个地方呀，河面宽阔，而且水流湍急，所以说搜救难度是特别大的。我们看，我们现在离岸边的距离可能也就20来米，是吧？老师，那这个地方的水深大概得有多少？您帮我测一测。你这个杆是多深啊？多高？3米的杆，这是？就3米的杆。这3米多深？现在这个就大概位置将近3米吧，2米7吧啊。那如果你们来就是说搜救的话，搜救这个身体的话，你们怎么做呢？对，在这样一个宽阔的水面上，现在是逐步是用我们的一个打捞设备，然后排底。现在已经2天了，估计应该差不多上浮。现在主要看水面。现在因为它现在这个激流特别大，现在这尸体呢，现在不知道漂浮到哪里去。应该现在这水到处流，急速的漩涡多。3天以后，要是漂就漂走了，不漂走的话，就在地下崴这个地方埋了。下午的这个方案是怎么想？是不是这么多人先分开两部分？分开。这块用那个老仔钩，我们有专业的就打捞那个老仔钩。咱们从这块都在那从这块先打捞一下。完了以后，完了就是再分开，完了上下游，完了开始寻找。现在是下午3点，斑马救援队的这些队员呢，正在轮流去吃饭，来补充体力，来保证下午的这个救援哈。那现在发现的这名尸体啊，还不能够确定是不是这两名溺水少年中的一个。警察呢，也在做这个身份的查验工作。那不管怎么样，斑马救援队的这个救援工作还是会继续开展下去的。那在这里，我们也要再一次提醒大家哈，暑期就要到来了，千万不要到黄河以及这些危险水域去玩水或者是游泳。哎呀，两个花季的少年即将迈入大学校门，却遭遇了不测，真是让人很揪心。那目前呢，菏泽牡丹救援队的救援人员正在紧张地进行搜救当中。